我操，来来来，狗啊！老婆，我去办点事，马上回来，等我一下啊。好。 我给你的呀！什么东西啊？快吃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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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种心动叫做的，有种默契叫做忠，有种信任叫做宠，有种快乐叫做疯，有种分离叫做痛。有人啊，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今晚晚饭又一个馒头了，把你嘴型吃呀！你看看贝壳这几天都瘦了，把这个馒头给贝壳吃吧。走了，你先吃，我走了，走走走。哎，你这孩子耍脾气！哎呀，行行行。我不能吃独食，我给团团一半。团团，我来了。这你别笑。我太难了。有人问我，我家狗子为什么这么乖，不上桌子，不抢吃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天生就这么乖，对不对？天生的哈、哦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开始掉。吃吧。啊？这是狗吃的吗？我要吃大鱼大肉，快给我换！拿走拿走拿走，我要吃肉。哎呦喂，长本事了！为什么你我削你，快点给我吃！哎呦喂，拿个铁锤子咬我，看我怎么收拾咬你！哦哦哦！你承认我的实力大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炸！啊！这才下，请你我吸一下骨头。我就一条腿嘛，我不怕你的哟。把手给我。啊！炸！没吃饱，我再来。团团，你喜欢你大儿子吗？你喜欢你抱一下。嗯，真乖。亲妈妈的怀抱。我要吃，我去给你弄狗粮，弄吃的，你不要偷吃包子啊。绝对不会偷吃，你去吧。我偷吃是王八，好吃啊。你居然吃我包子，你吃我包子，我吃你狗粮。我哎呦我的妈！大弟，你看你胖成什么样子了？还在吃肉？
你还有点吃肉，拿过来给我吃。哎呦我的妈！